竟然只要10公里，这是真的很近。对啊，然后两个现在在台湾相遇。对。哇，林立人！或者上篮被拨掉，没有哨音。卢俊祥地板球送进去了。 没进，前场快攻机会，这是一个休泰法师，直接送进来框。今天法师 MP 是满的，对啊，自己助攻给自己，自己跟自己阿雷 U， 哦，还反手啊！法师今天一直在变化。路易德接到禁区，哇哦，直接轰炸对方篮筐了。 对，那就看于领航员。哇！转身的飞身灌篮。三分外线林俊杰没有，篮板球，直接双手灌进，终于有一球可以。 林俊杰，这个变数，这球难度，大力双手补扣 ，Thank you very much。平手，那现在反而落后到达了8分。哎，你看 ，AB 又把球从大 B 手上偷走。 赛前 Barry 教练也提到了，希望能够把节奏推快。阿瑶快速的出手，找篮筐，哇，双手灌回去 ，Devin Robinson。没有错，我们可以看到在墙边是不是可以形成多打少的一个机会？没错。哦。 跟 Liggins 篮底下 AB 飞进来了，哇，在第一节啊，看到 Anthony Bennett AB 也打得相当的活跃啊。毁掉，哦，前面没有防守球员呢，秀一下吧，哦，大超人 Robinson 啊，哦，慢慢。三分球，石头紧一中。 哇！戴维斯双手补扣，陈杰恩这边是一个空档，三分外线的跳投短，哇！哇！李佳瑞空中。 情绪反应过大，对，然后赛后又去，哇！陈耀伟这个地板球引导式的给班森暴扣，情绪反应过大，对，然后赛后又去，哇！陈耀伟真的少比较多。 Devin Robinson， 这球直接隔扣戴瑞腾，而且还是一个净算加罚。关达佑在林世轩面前，哇，助攻啊！又是 Devin Robinson。麦卡洛勉强的出手，篮板球落在了洪志山手上，单手塞回去。麦卡洛，洪志山的助攻加1。麦卡洛勉强的出手，篮板球落在了洪志山手上，单手塞回去。高国豪也回到球场上，法师来了，切入禁区飞身灌篮。啊，除了几个外线之后就不敢切啊。倒是班森呢，目前还没什么状况的，直接双手暴扣。
，AB 拉开，打法非常的全面，果然。巴斯的主攻是联盟当中目前的第1位。哇！正面的眼扣，现在汤马士。看到前面一次是面对到像是凯杰或是凯燕的时候，都有这样子的机会。麦卡洛迫降在工程师禁区。拉比森弧顶的空档机会，切到禁区。